3、2、1。大家好，这里是夫妻档播客望山与寒初的第11集，我是望山，我是韩初。今天想聊点什么？今天呢，我们想聊的话题其实跟我们在我们的播客里收到的评论有关。就是我们在最近更新的仅仅10集播客里，其实收到了大家非常多的，很善意的这些留言。然后呢，我们也都有非常认真的去看。然后其中一些留言，其实它是一些非常有意思的讨论、观点分享。然后我们其实看到这些评论的时候，也是会就是有一个我们两个之间的交流的。然后我们也觉得说，其实这个评论里面聊的事情本身，它也可以成为一个新的话题。是的，就是这个评论主要是在我们的某音的视频下面的一个评论然后其实你可以给大家稍微读一下，就是那两位朋友说了什么。首先呢，是一个朋友先说我们这个视频坚持下去绝对会爆火。但是呢，声音感觉有点不好，要用正常聊天生活的说话的方式，不是那种刻意的声音。然后底下有另外一个朋友呢，就给他做了回复，说很难火。老高与茉莉为什么会火？其实是老高与小莫。老高与茉莉为什么会火？抛开形象不谈，首先是话题的定位，激发人的好奇心与探索欲，并且是讲故事的形式娓娓道来。而本账号的视频话题更偏向思考与深度，这其实是非娱乐向，又是长视频，少有人耐心看完，信息密度也比较低。夫妻闲聊简单说就是既不够娱乐又不够严肃，受众很有限。账号的策划并更偏向个人表达而非流量获取。再有就是封面设计分割有点严重，这可能我们后期需要优化一下，但这不是重点。然后呢，这个最初评论的这位朋友呢，就又给这条评论做了一个回复。他说，视频播客就是趋势，解压就像心灵按摩一样，开始没有名气的时候要靠声音吸引人停留（括号没有攻击性，形成白噪音）。内容是其次，不需要特地去选择什么内容主题，当下什么话题火就聊什么，一些自己的理解看法，不一样的思考，就是夫妻之间自然而然的聊天最好。只要坚持下去，总有一个爆款跟大众心理碰撞。就是这两个评论我都分别我们进行了一个回复。我觉得它很有代表性，就是两种观点都是非常中肯、非常带有善意的，给我们有很大帮助和启发的。我觉得两者说的都对，每个人站的视角判断的东西只是不太一样。比如说前面那位讲到说，这个东西从一个内容的角度讲，从一个内容市场、内容供给的角度讲，我们这种两口子在家随便支个麦就在这儿聊，然后呢，的确就是信息密度也不高，然后我们也不是名人，我们就是素人、普通人，然后呢，我们聊的也不是那些特别大众的话题，的确不如或者说至少没有那种非常容易吸引人好奇心的那种话题吧。对，就是那些话题本身，根本上只是我们自己感兴趣、我们在意的东西，不是一个可能更多数人会在意的东西。所以的确，它不是一个打一开始从一个专业的判断上就能判断这是一个很大的会有很多人感兴趣的东西。但这的的确确我们聊的这话题就是我们自己感兴趣的一些话题，然后日常生活里哪怕不开这个相机，我们自己本身也会聊这些东西，只是我们选择说尝试把它记录下来分享出去。但是这位朋友说的这些东西都对，就是从一个真正的内容的运营的角度讲，从一个账号的角度讲，从一个所谓的项目角度讲，它不是一个好项目，不是一个流量项目，不是一个我们会真的爆火的一种内容的方式吧。至少从一个非常理性的角度上来看是这样的。但另一位朋友说的其实也很有道理，就是在讲说我们就有一种真实感，然后我们一种平常的心态来进行实现。但他提了一个非常好的点，就是可能我觉得可能更多时候说的是在我，就是我有时候说话说到我感兴趣的东西的时候，我会特别专注的，我会以一种说理的方式，特别强的那种语调的方式来证明一些东西。但其实那个东西可能会让人觉得没那么舒适，有可能。然后这位朋友强调的就是说，可能有人
点进我们这样一个视频来看的时候，或者在听的时候，更多的是想要某种白噪音陪伴。也是我们之前视频里也反复在说的，我们希望成为大家的某种陪伴。其实更自私的一点讲，其实是我们硬把大家拉来陪着我们来聊天，是我们自己的一个私心，其实是这种陪伴。而陪伴未必需要有那么强的信息的密度、观点也好，还是更强的内容的冲击力。我觉得这个根本上是两种态度吧，是非常对的。一种非常现实主义的角度考虑，的确，我们现在的内容市场，尤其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视频的平台，它都是要极尽的精彩，极尽的抓住用户的眼球，然后给到大家。比如说这个之前我还拍过的一个艺术家叫孙一田，他提到的一个词，就是这是一个饱人不倦的时代，就是让人不断的吃饱，让人甚至吃撑的一个时代。是这样的，内容形态上很多时候是会有这样的一个倾向，对，就像比如说 Team 也在强调说，影视飓风的 Team 老师也在强调说，这个整个各个平台的视频的那个音量啊，都在逐渐偷偷的增大的，响度在增强的，就是那种，比如说我们同样都是打开一个视频，可能那些更响的视频会更容易攻击大家的感官，提供注意力的那种摄取，然后让这个视频的留存更好，然后数据会更好，然后它有一个很好的一个飞轮的成长，然后作为一个成功的项目，它是有一套非常严格的这样的标准，或者非常验证可行的一些方法论的。的确，我们现在两口子聊天这件事儿，的确是一个反这种方法论的一种方式。但另一个层面，刚才另一位朋友讲的说，我们这种纯粹的白噪音，纯粹的陪伴，好像其实我们也不是，是因为我们事实上没有镜头的时候，我俩自己被窝里聊天的时候也会聊这些东西，就聊一些比如说可能是某种很社会性的东西，行业呀、产品呀、品牌呀，然后科学呀、哲学呀，就是各种各样的话题，只要我们感兴趣，它可能不像一个纯粹是唠家常。它很丰富，就是跟着我们的好奇心走的，也跟着我们之间这段时间的生活的境遇，我们之间的交流，然后生活的体验，然后生活的关系里面发生的各种各样的问题，跟着这些东西走的。所以，这两位朋友说的都对，但是呢，可能也跟我们实际的情况，未必那么一致。所以这就回到了。我说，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是这个第一集的时候，我们最开始的时候，就心里对这个事情的一个理解是，我们是夫妻，但是我们在意和希望分享的就不止于此，不只是夫妻之间的一些事情，也不只是亲密关系，不只是私人间的东西，我们也在意很多，那就是跟着我们好奇心走的。但是我今天就是看到这些评论的时候，我其实也在想，那我只是说不是不止于此，那我们真正分享的那些东西是什么？后来我意识到说，我们心里的某种对这些东西的初衷是，韩初觉得我有很多跟他聊天的东西其实蛮精彩的，然后我俩之间有时候还拍大腿，哎，这话聊得挺好，这旁边要有人听，有人分享，其实是一个挺幸福的事儿，可能对别人也有某种，我之前常说的，它不一定是有用，也不一定是有价值，它可能就是让人有了某些思考，对人有一些不能叫启发吧，我觉得让他有一些新的思路、新的想法。所以我说是某种陪伴，那就是陪伴的话，可能真的就是各有各的喜好，这样一个存在了。回到我刚才说，真正想分享的是什么？因为其实这个东西有一大部分来自于韩初在保护我的表达欲，找一个地儿，然后我本来就爱跟他这个讲这些东西。其实我一想，可能比如说大家都知道的老高与小莫，大家看到一个形象是也是两口子，当然那是很令人尊重的前辈，然后他们也做得非常优秀，非常好，也让很多人获得启发。但是你回到他们两个人的感觉，我窃以为他们能做这么久，然后被人尊重，然后他们做的很享受，我觉得是享受其中的，有很大一部分来自于他们的真实的生活里的关系里就有那种东西。
老高那个特别专注的、特别神采飞扬的给小莫讲故事、分享知识、新奇的这个奇闻异事，然后这个各种神秘故事等等吧。哎，他们俩这个起源会不会真的就是老高要给小莫讲睡前故事的？极有可能，我觉得是极有可能，就是当然我们看的不多，但我的感受是我们从内容的角度讲，可能看到这些很优秀的点，他们有很多实际上在做的时候真的很优秀的一些选择，但是我觉得回到一个根源上来说，他们的真实生活里一定有一些真实的他们之间的东西在支撑着这个东西，甚至不是支撑，是牵引着这个东西更好的发生。所以我和韩初之间，我们根本上来说就是两口子想聊天儿，然后现在想分享出来，然后这也是我们日常也会聊的一些东西。所以我现在理解，我们真正作为夫妻跟大家聊天分享的东西，不止于夫妻之间的东西，那事实上是什么？是更多的，我觉得我们生活、生命过程里那些体验到的，爱，我们一起学习、成长、实现的那些东西，我们想要互相去完成一种沟通、交流、生长，然后同时我们想把它分享出来，而这个一点就不同于内容的供给，我们不是在为大家创造一个内容，我们是在分享。那分享的前提就是，它首先得是想，我们自己得享受，我们自己得真的享受这个时光。我们这个两口在家聊天这个事儿，就是很开心嘛。那有时候也会不开心，有时候聊聊也会聊崩，聊聊不开心嘛。但本质上这件生命实践的这一件事儿，是我们享受的，我们自己先 enjoy 这个事情，让我们把它分享出来。至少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有价值的事情，会有意义的。你觉得呢？我当然也觉得了，就确实我觉得我们两个人就是，真的是回到一开始我们想要做这个播客的初心，就是我觉得汪山同学在跟我沟通的时候会非常就不能说非常，就是会更加比他平常在面对一些其他情况的时候的那个表达更加轻松自然一些。对。就是你可以说得更直白一点，比如说我自己，我有我自己的一些账号，我会写一些特别晦涩难懂的东西，然后表达一些可能中文大家都看的不是特别清楚我在说啥，我有时候我还会用英文的说，就是那个更多的是我的一个自我的表达。然后是韩初把我拉回人间，然后体验到这个，我必须得跟人间有一些交流，然后不要陷在自己那想象的世界里。对，而我觉得好像暂时以我们两个人做播客之前的这个状态来看，让望山同学不借由我这个叫我这叫什么？我叫媒介呢，还是叫什么呢？叫某种捧哏的。不是捧哏，是某种催化。对，没有我这个催化呢，他可能无法能跟镜头外的你们跟就是大家有这种类型的交流。就他其实是想的，但是他好像不是那么容易做到。所以我觉得说，那我愿意说，我作为这个催化，然后来帮助他做到至少是在现阶段，我觉得我可以帮助他来实现这个事情。可能以后也许就不需要了，但我觉得需要的对，但我觉得就是这么说吧，就是我可能自我剖析一下啊，自我反思一下。其实我的很多我自己的那些日常自己会创作的那些小内容，很大程度上它带着某种，它就很微妙，它就在那种你的独特的思考和表达和某种自恋的边缘徘徊。如果你稍稍不慎，你就进入到某种自恋里了。然后这个东西呢，只有在比如说以韩初作为某种对手的情况下，有一个对象性的时候，这个对象性我又有足够的安全感，然后我有某种表达欲。当然，不光是得有安全感，也得有表达欲。然后我不光得有表达欲，那边也得有这个倾听的欲望和好奇的欲望。因为很多时候聊的东西，他是真的会好奇。我真的经常是我突然有一个事儿，我觉得我想不通，或者说我觉得这个事情我想要听听，就是望山这样的人的脑回路他会是怎么想的。而我的想法也未必对，但是我至少是
某种我认同的一些东西，我可以是尝试。跟我至少是大概率是跟我完全不一样的视角。对，因为我们之前也说过，我们两个人真的是就是就是只按简单说八维全反，然后我们真的是逻辑脑回路这个什么什么完全不同的两个人，所以我自己经常就是会有一些我觉得我受我的单一视角局限的我想不通的问题，我不能理解的事情，我就会去想跟汪山聊一下，让他给我讲一讲，哎，可能我没有看到的这个背后的东西是怎么样的。然后我就是那个理解了很多事情，但依旧过不好很多东西的那种。这个后来发现，像韩初这样不需要理解很多事情，很多事情反而也可以更好。就是某种奇妙的一种组合吧。但我刚才想说的点就是，原本可能我也有强烈的表达欲，但我的表达欲很容易就进入到某种一不小心踏进自恋里边了，很危险的一些东西，或者进入到某种深渊里边了。我不知道我说的是不是又进入到某种抽象的状态，但我要说的点是在于那种自恋。当我们韩初把我拉进这样一个场域里，我们以一个面对彼此的方式进行聊天的时候，那种自恋可能就会发生某种转化，可能转化成某种互相的恋。这个可能有点但是我说的意思就是说，它可能会变成某种好东西。而这个东西，我觉得本身是美好的，是值得分享的，是我们本身也享受其中的。而你说它会不会成为一个所谓的下面有朋友提到的说，哎呀，你们火不了。有的朋友说你们一定会大火，但说实话，我们真的没这么思考这个问题。当然，你说这个，我们希不希望自己会火呢？就是希不希望有好的正反馈吧，甚至于包括这个东西能否成为一个我们收入的来源，当然希望。但是这个事情本身不是我们最开始这件事情最根本的那个东西。而至于它能走到哪儿，那就是随缘，就只能是这样子。对，但当然，我觉得我们也会不断的听到大家给我们的反馈或者建议，然后我们去优化我们的这些内容，或者形式或者各种吧。对，但是它的前提是我们本身得享受这个东西。对，确实。但我打心底里。我之前可能说过，就是打心底里我特别感谢那些认真会写一段评论，然后给到我们建议也好，批评也好，就是这种这就是某种真诚。这种东西在互联网上是很难得的，哪怕它是一种批评，认真的批评，对，尤其这种东西才难得。可能很多人不喜欢就骂一句就走了，就是但是能认认真真批评你，其实是我真的很尊敬这些给我们留言的朋友，而且我觉得我突然间意识到，就是我其实觉得我能通过这个方式去获得了一些真的是陌生人，然后去看到我们的真实的样子以后，给到我们这种真实的反馈，我觉得挺难得的。我以前好像没有过途径可以获得这样的东西，哪怕我发小红书的那个东西，它没有那么真实，相对来说，因为毕竟它是我自己写了很久写出来的文字，然后我精心修饰过的照片，它没有这个播客就在这儿放着录，然后我都完全没有草稿，就想到什么说什么。这个东西这么真实，对，然后这个时候大家看到的我，就是不能说是100%真实的我吧，因为这个东西它无法，就它只能看到此刻这一面的当下的我，它不能代表全部的我，但已经是至少在这一刻，在面对镜头的时候，我们是非常真实的样子。然后大家对于这个样子的这个时刻的我们给到的这些反馈，我觉得就是我挺难得的，我之前就是没有过，因为我们聊天真的连提纲都没有，连提纲别说稿件，连提纲都没有，所以就是想到哪儿说到哪儿。但我们也在想说，比如说我们也可以分享一些韩初的兴趣和我的兴趣里边真正有价值分享的、有信息的东西，我尝试以别的形式也都可以尝试。但回到我觉得最根本的点，可能根本上我们需要先 enjoy 这个事情，享受这个过程，然后把我们享受的东西，我们真正享受的、觉得好的东西分享给大家。至于它走到哪儿，变成什么样，我们火不火，其实那真的是随缘，就随缘吧。就像之前有一期视频里说的，那很多时候，在这么一个数据算法的世界里，我们下次还见不见得到呢？很多时候说不清楚。可能哪怕
有一个订阅关注，未必系统算法就下次让你见到我们，但见不到我们也没关系，只要咱们有限的一期一会的这个短暂的时空范围内，我们产生过一些真东西、好东西，我觉得就比什么都重要。也相信它会有好的东西发生。所以总之就是很感谢这些留言。然后说到这儿，我刚想到，我们刚开始录之前，发现那个收到一条新的评论，是一个在我们第9集，最新一期，第9集的那个下面有一个刚刚毕业的一位同学，然后说看到了我们这个聊天的样子，就是他理想的那个。他说似乎看到了他理想中恋爱关系的样子。对，但是我们澄清一下，真实的生活，真实的婚姻生活，远不止于此。对，你说没看到我们吵架的时候，对吧？就是有很多复杂性在里边，但是那些美好也存在于那些复杂性当中，就很奇妙，就是跟遥远的我们陌生的那个这位同学，我们能产生这样奇妙的连接，就是这个感觉真的很奇妙，很有意思。然后就是还是祝愿这位同学，有很好的生活的新起点、新开始、新阶段，然后一切顺利。暂时先聊这么多。然后我们接下来会尝试去在更多的生活场景里面即兴的去录。对，就是或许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可能突然间想到什么想聊，但受限于当时没有办法就是到这个书房，然后坐在这儿开始录东西，就是可能要出门啊或者要干嘛，然后但是可能当时的那个非常激动的想聊的那个状态就过去了。对，就是跟我们日常真实的床里还是有一些不一样，就没办法说坐在这儿的时候一下把那个当时想聊的东西憋着的，然后又调动起来，有时候会。所以我们现在也在想要不要说，比如说有些情况下我们尝试就随地大小录，没准啊，我们试试看哈。如果能成，那就可能大家会看到不一样的我们的场景。对，当然希望大家一如既往的尽量的给我们一些反馈和评论。然后如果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关注3连啊，就 whatever， 就告诉你的算法喜欢我们。好的，希望我们下次再见。希望我们下次再见。这里是夫妻档播客望山与寒初的第11集，我是望山，我是寒初，我们下回见，拜拜。